哦，我今天这会儿是来顶档的，然后那个喜欢元宝的记得点一下元宝的关注啊，然后就点一下我们小屁童，哇，这么巧！啊，那元宝先给大家跳第一支舞啊。然后燃爆新星就在这儿，这是992频道，欢迎大家。记得点一下元宝关注啊！感谢这个口袋小哥哥啊，主播多大？主播48了，主播48岁。然后那个下面接档的主播是我们的小壁咚啊，然后记得大家也点一下小壁咚的关注，然后元宝给大家跳第二支舞。Can you be my doctor? Can you fix me up? Can you wipe me down? 来吧。
大家再忍受一下哈，杨宝是来顶档的，还有七分钟。喜欢杨宝的记得点一下杨宝的关注啊，手机用户在头顶上方橙色桃心，电脑用户在下边直播室通知我打上勾勾，然后杨宝星星就在这儿啊，就是我们992。哎，我们菜菜来了，你是来看热闹的还是来接档的？再给大家跳一个，虽然衣服有点不搭，但是跳给大家看吧。接档呢，你彩排去了，去吧，我是来顶档的。在我掌心，
假装，那只是定力。逻辑也不能相信，此生如纸般薄命。我慢慢地听雪落下的声音，闭着眼睛幻想它不会停。你没办法靠近，绝不是太薄情，只是贪恋窗外好风景。我慢慢地品雪落下的声音，仿佛是你贴着我脚轻轻睁开了眼睛。漫天的雪无情，谁来陪这一生好光景？明明花那么安静，假装那只是定力。相信，此生如纸般薄命。我慢慢地听雪落下的声音，闭着眼睛幻想它不会停。你没办法靠近，不是太薄情，只是贪恋窗外好风景。我慢慢地品雪落下的声音，仿佛是你贴着我脚轻轻睁开了眼睛。漫天的雪无情，谁来陪这一生光景？谁来陪这一生好光景？元宝就要走了哈，然后我们点一下壁咚和菜菜的关注啊，元宝星星就在这儿，是的，咱们随便跳跳两下，舞两下，元宝就撤了啊。点关注不迷路了，辛苦了各位。真的，大大非要不让我开那个星星，我这会儿我开个30秒、10秒钟，你能打死我吗？主播多大？主播48了，如果喜欢老女人的话，可以点一下元宝。